并且质疑和平协议，民进党执政的时候就提过，为何过去支持，现在反对？人在台中参访的蔡英文抨击，蓝绿提出的协议版本在政治立场上并不一样，而且马英九又提公投来决定是否推动协议，完全是迫于压力，反复不定。仔细的观察精密零件，蔡英文到台中了解在地产业，但心中更想说的是马阵营提出的两岸和平协议。我是觉得如果继承他就早说嘛，哈、哦，为什么在选前三个月突然的冒出来一个这样的说法？而且我们在说这个两岸和平协议的时候，他也只是用一个很简单的方法说了，那我们听不出来他有一个整套的计划，有一个很精密的思考在里面，那给人感觉就是轻率。马英九批评他自己说就是爱台，别人说就是卖台，蔡英文不以为然，而且对马英九对公投的意见反复，认为完全是轻率的决定。在昨天在各方的压力底下，他又说要公投，好、哦、所以我们感觉是说这个以前 FA 反对公投，现在又说要公投，这是轻率反复。两岸议题的交锋成为双英在近期的火力攻防焦点，也检视双方在两岸议题的关注与发挥。澳亚卫视林清明、王自聪台中报道。